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视频。在本视频中，我将向大家演示如何打开或关闭你音箱上的 LED 灯。小米 Sound Party。现在我的 LED 灯已经打开了。如果您想要开启或者是关闭它，我们需要使用位于音箱顶部左侧位置的电源控制按钮。此外，这里还有 LED 灯。如果您需要关闭 LED 灯的话，只需要连续双击2次电源按钮即可。1、2，我刚刚已经做到了。现在要打开 LED 灯，只需要单击电源按钮就可以了。就是这样。感谢大家观看本视频。如果你觉得本视频有帮助，请考虑订阅频道并为视频点赞。下次再见。